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在前两讲当中啊，我给大家介绍了水仙花和百合花的画法，这些呢都是以线来造型的。我们的目的呢是为了加强基本功训练，用线条来造型。今天这节课呢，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下玉兰花的画法。这个玉兰花呢是春天的时候开放，在早春，一般在四月份开放。北方的玉兰呢，在长的时候是没有叶儿的，啊，花败了以后呢才长叶儿。南方那种广玉兰呢，是在夏天呢，它连叶子带花一起来长。我今天要画的是北方的玉兰花。咱们先说一说啊，这个花的结构特征。讲这个花的结构特征的时候，咱们呀，把百合花复习一下，看一看啊。这个百合花啊，上次我跟大家说了，以一个花瓣作为一个定位，因为它是近端的，它必然是要翻着，它要是不翻着，那就是正面的了。好，有了一个以后，我们再找它，因为它是花瓣啊，是三个平均这么来分配的，三个，然后再补三个，在这个它的缝里面补，这是过去了，这是它的花筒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顺便吧，就拿这个笔把这个花蕊点一下。百合花的结构是这样的，玉兰花和它有相近的地方，相近的地方呢也是用线去造型，但是在造型上有很多很多区别。首先第一点啊，它花瓣当中没有这个纹儿。我们画百合的时候，必须要把它这个纹儿中间的这个纹儿给它画出来。玉兰花不是这样的，这是第一个，它没有啊。第二呢，就是百合花有一定的数，它是六瓣，可是玉兰没有，啊，一般来说它也是三三三，有的是九瓣，但是我在写生的时候注意了一下啊，有的比九瓣多，啊，但是有时候为了表现它，就是说恰到好处，我们可以不到九瓣，因此呢，我们不受它的约束，我们搞的是这叫艺术，啊，不是科学，啊，在科学的基础之上可以有所变化。它的花瓣是这样的啊，有一个尖儿，这是它的花瓣啊。我们再画，一定要强调这个尖儿。然后是这样的，它是什么形啊？北方有一种斜拔子，斜拔子这个形啊，上头是圆弧的，到下面呢它就比较窄了。再看啊，这种形啊，如果我要这再添下来啊，这个玉兰花啊不一定是多少瓣啊，如果把它画得参差不齐，这个外轮廓，而且有大缺口、中缺口、小缺口，像这是小缺口，啊，这个稍大一点，这是中缺口就行了，啊，这个呢它是没有露出这个花瓣，中间的没有露出花心儿啊，中间的花瓣呢是抱在一起了，啊，有的时候呢我们还可以把它呀画得再大一点啊。开的大，开的大一点，这后面可以有，这也可以有一个，往后背过去了，都可以的，啊，然后有个花筒。在这儿，这个时候呢它的花蕊就露出来了，中间有一个柱，
这是它的雌蕊，外边有很多很多的蕊丝，再加上它的药，这是雄蕊。我先拿墨先表现出来啊，它在长的时候有这样一个规律啊，大家都知道这个花是春天开花，什么时候结的花蕾呢？它是花蕾是越冬的啊，在深秋的时候有花蕾，花蕾的形状是这样的啊，这是一个树枝，我们用另外一支笔调点折墨，这是加点墨，水分也大一点啊，让它有绒毛的感觉，这个就是花蕾，让它阴出去。这个花蕾是越冬的，将来等到春天的时候，花瓣啊就该露出来了。现在露出一点儿，露出一点儿，将来慢慢的呢，它这花瓣露出以后开始啊，它是抱在一起的。这个时候，下面这个包壳还是存在的。逐渐逐渐的，还是包在一起的啊。左右不要对称，这是一个包壳。这是比较大的，小的就是这样，有点小的纹，然后呢，这是包壳长出来，啊，再开它这个花蕊没有暴露，最后暴露出来，啊，是整个这么一个过程。它的枝干呢也是这样的啊，凡是要长这个花的地方，枝干细一些，但是不是说特别细，因为它是越冬过来的，所以还是苍劲有力的，啊，但是它那个大的粗的那个老本儿啊，还是比较粗的啊，一长呢有两三丈高，这个在北方在春天的时候啊是经常见到，啊，我们还是应该把它画好。下面呢我就示范一张，大家看一看这个玉兰花怎么去画的。首先呢一定要先画花头。花头用中等墨色，水分给它控制好，既不要太干，也不要太湿，因为要的是线条，啊，最好是用新一点的笔，啊，这样呢画出来以后还是比较精神的，啊，好，我现在在这儿，您看呐，就是我一下笔，那就找它的花瓣的尖儿，然后咱们再找，这个花是露出来它的花心了，啊。可能在这里面呢有些不如意的地方，咱们写一画呢不在乎具体的某一个细节它是不是都很理想，不一定是吧，但是呢你要记住这点啊，它是群体性的，不是说光看一个花啊，如果说我看我这儿画的不太理想，稍微有点平行没关系，我在这儿我给它添个花，注意一下这个线条的疏密是应该有变化的啊，添了一个花儿啊，我在它的周围呢还可以添一点小的骨朵，我在这儿还可以再添一个花儿，后面了啊，
线条有密有疏，啊，线条靠得比较近的地方叫密，啊，线条离得稍微远，这就是疏。然后再用小的花蕾去寻求一些变化，大大小小都可以的，啊，上来以后啊，不要在中间画花，应该是走边路。然后我在这点啊，也可以再画一个啊。大大小小的花蕾，翻转过去也可以，啊，这点呢露出来它的这个花心儿。这平了，平了以后呢，我们想办法用花蕾、花骨朵去给它稍微破一破。这是往上去，这点呢，我们用这是大一点的花蕾和小一点的花蕾，让它形成一种变化。啊，现在我分成两组了，分成两组以后呢，画枝干之前。我现在先必须要点它的包翘，用赭石加墨，这就有点像画那个麻雀那个颜色，但是呢要加水，让它自然的阴出去啊，在花的下面这儿点一下，水大点没关系，它这个赭墨呀不会阴的特别厉害。这个颜色里面呢有这么一种情况，赭石碰了墨以后它容易沉淀，所以它阴不开。花是白色的，我们就要想办法在这张画当中增加一些深色的东西，这样的话呢它就等于反衬了一下。看看枝干怎么穿插，枝干的规律是这样的，大家可以先考虑粗一点的枝干，比如说我从这儿出来吧，粗一点的枝干，出去了啊，出去，粗点的枝干要求啊墨色不要很浓啊，因为它毕竟它是一种陪衬，它不是主要的，主要的东西要浓一点。刚才画花的这个笔，浓墨很比较苍劲的去画它，把这都给它串上啊，在花的空隙之处有意识的。给它多画一些枝干，这本身也是一种反衬。空隙之处，添。
给它浇在一起就可以了。啊，要苍劲，要苍劲，这个该出现飞白的地方出现飞白，把大事弄完了以后，看看有一些细微之处，这还没有给它穿上呢，走空隙，让人一看穿上了。整体的气势是从这儿上去，上去以后翻下来，这么走过来。下面呢就要考虑染颜色了啊。我们等一等，让它干一干啊，把以前所学的知识咱们复习一下。用笔果断一点，一笔是一笔啊，墨色淡一点，墨色淡一点以后呢，画它的胸。腹，然后好了，一会儿啊，咱们染色的时候再把它的腮斑画一下。我们染颜色呀，都要干透了以后才能染色，绝对不能让刚才的线条阴了，阴了就不好了，不精彩了。先用淡淡的花青来反衬花瓣，反衬以后花瓣就显白了。反衬的时候啊，也可以呢，不去考虑每一个每一个的花儿，应该考虑它大的外轮廓。这个外轮廓反衬了，这就达到目的了。好，这边，同学们在画这个玉兰呐、水仙呐等等这些白花的时候，以后呢，这个作业可以拖一下。拖完了以后呢，看看这颜色深浅合适不合适，总结一下经验。这个拖绝对不是说，我非常满意了，然后我再去拖，中间可以去总结。好，现在呢，我把它整个的外轮廓都拖了一下，拖完以后，这不是花青吗？稍微加一点藤黄，形成淡淡的草绿，但这个草绿呢，稍微偏黄一点。我从花心儿往外扫着走，它这个根儿啊，稍微有一点绿头，这就显出春天的这个春意了。弄完以后呢，这花瓣也有了深度，就是根儿啊和这个上头啊有些区别了，它腰进去了。就它这个枝子有的时候不用染颜色，如果愿意染，也可以拿这个颜色稍微给它走一下，更有春意。因为刚才呀、咱们要求了画的苍劲一些，这样呢又有这个润润的颜色在附着在它这个上头啊，又苍劲又有春意，这样会更好。这个染色啊，是阴虚需要的啊。
染成淡赭也是可以的。啊，把枝干染一点。有一点苍劲的这种感觉就可以了。花心啊，还是有点潮。咱们先把这个小燕子这腮斑染一染吧，它是朱砂这个颜色，或者是朱标，一笔就完了。笔尖浓，笔根淡一点，需要染花心了。花心用什么颜色呢？有两个颜色，一个是中间有一个蕊柱，这个蕊柱呢是雌蕊，我用黄加上朱砂。本来这个蕊柱啊应该是黄色的，但是黄颜色在里面是不突出的，所以呢给它加亮啊。用小笔调胭脂，然后再加点墨，各占二分之一吧。调好以后我们画蕊丝，然后点这个蕊药，点了以后呢它就深了，颜色深了。颜色深了以后呢，因为这一张画洁白的花其他地方都加深，这个洁白的花会感觉啊特别明显。好，这张画啊基本上是完成了。我们看一看啊，提一个穷款吧，因为这边啊是一个大的空间，现在枝干往这边出去，然后花往回翻，翻回来以后呢，这个空间太重要了，这是给小燕子双飞的这么一个空间，因此这边不能提款了，一提就堵塞了啊，这点有点空余的地方，这样呢我们把这个款提在这儿。把名字提上，然后章改在这儿，不要再往下，盖在旁边，吊的稍微高一点，然后和这个枝干近一点，下面还是空白，啊，有些初学者呀，就是画画画以后，最后章盖在压脚章的位置，那就错了，名章不要用在那个地方，这张画盖一个章也就可以了，这边不能再动了，不能加花，不能盖章。就已经够了。我下面盖章，盖章的时候一般啊弄一个胶皮垫也可以，也可以拿一个杂志，这毡子太过于软了，软了以后呢弄完以后这个印纹它就不清晰了，所以呢垫上点好。你看我这个章啊还有一个套，如果说不小心摔地上，保护了印面，这个很重要啊。看好了，这个边款一定要在左边。这个印泥啊用的时候我们也得说一下，四个角感觉都满了就可以了，都得粘上，你要是这么简简单单的砰一盖这不行啊。然后为了放心再看一看，它是油，这个纸呢是很干的啊，它有时候盖得不太清楚啊，怎么办，给它点水分啊，哈一哈给点水分，这个印泥好啊，它很黏，所以我们在起这个章的时候从一边开始起。好了，也顺便说一下，这印泥过一段时间要把它翻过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的油比较轻是往上走，它的朱砂是比较沉是往下去，所以呢在这里面它是油和朱砂是脱离的，我们印面上所看的红颜色主要是朱砂，所以呢把它翻过来，翻过来以后用下面的，过两个月就给它翻一次啊，翻的时候呢最好用竹子的工具去翻，不要用铁，铁翻了以后呢它这里面呢容易发黑啊，这些呢都属于常识性的问题，我们在课堂啊顺便说一说就行了。我们通过这三课给大家呀讲了一下，以线造型，古法用笔啊，其实有很多的花呢我们今后还是要用这个线来造型的，如果大家把这个运笔的方式以书入画啊，以线造型理解好了，而且是这个中锋运笔提顿转折啊，画得很灵活，这样的话呢就是很多花迎刃而解，比如说下一阶段
啊，我们画荷花啊，那个花该勾就勾，啊，勾的时候讲究运笔，它就感觉有力度；如果不讲究运笔，只是一个平板的线条，就不生动。所以我们这三课呀非常重要，同学们呀要很好的重视起来，一定要多观察多写生。您不能拿着照片去那么去画，那么画不生动。我希望同学们呢就是在写生基础之上，然后呢再进行练习啊，一定能把这个以线造型的画会画得很好。今天的课我们就讲到这儿，同学们再见。